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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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外星车。大头儿子，这种吓人的电影啊，下次不带你来看。啊，吓死我了！哟，快点跑，要下雨了。小头爸爸，真的有那种太空怪兽吗？没有，那是想象出来。有我也不怕，我就对他说，我是太空怪兽大王，你要听我的。没等你说完，他就把你的头拧下来，扔给星星当球踢了。今晚星星没出来，我在家里看电视呢。哇，雨快下了，我们火速前进。是，小头爸爸，回家再看电视。太空怪兽扑过来了。小头爸爸别趴下，快起来，下雨了。好，你在前我在后。小头爸爸快。小头爸爸，我跑不动了。你就想象一下，后面有太空怪兽在追赶。小头爸爸，小头爸爸，你背背我嘛，背背我。那我背一段你就得下来。好嘞。大头大头，下雨不愁，人家有伞，我有大头。小头爸爸，你看那是什么飞行器啊？太好了，我们去那儿歇歇脚。你小头进小口，我大头进大口。好，我先进去看一下。你们从大口进去。好嘞。哇哦！快把衣服解开。啊，鞋子里可以养鱼了。啊，大头水龙头让我洗洗。水枪来了。哦，头要滚了。行，快穿好鞋子。我发现了重心移动法。来，向前跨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再加把劲儿啊！哎，别着急，先练练驾驶技术。附近在修路，注意前方。不好，前面停着压路机。啊，快来，向右边加速，向左拐，向左拐。哦，快到左边加速，再向右拐，向右拐。哎，嘿嘿嘿。